大家好，我是阿玉。今天我们用南瓜和黑芝麻搭配来做好吃的。我们先准备一节南瓜，去掉蒂，然后修掉外皮。选择这种颜色稍微深一点的南瓜，做出来的效果会更好。削好皮的南瓜对半切开，然后再一分为二，切成薄片。切好的南瓜片放入到盘中，放进蒸锅里面，隔水蒸，大概需要15分钟左右。再来准备100克的黑芝麻，倒进大碗中，加入清水，冲洗一下，洗掉芝麻表面的灰尘。洗过的芝麻在炒制的过程中不容易糊锅。洗好之后控干水分，直接倒进炒锅里面，先开大火翻炒，将锅里的水汽给炒干，然后调小火，不停地翻炒。炒至锅里的芝麻上下的跳动，芝麻颗粒变得饱满，然后不挂锅铲，非常的松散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将芝麻倒进料理机里面，将它打成粉末，打好之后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南瓜已经蒸好了，我们用筷子擦一下能够轻松的穿透，然后将南瓜给取出来。取200克的南瓜倒进大碗中，用叉子将它压成泥，用手摸一下，不烫手的时候加入3克的酵母，20克的白糖，然后用筷子搅拌混合均匀。拌匀之后加入250克的普通面粉，先用筷子搅拌一下，搅成棉絮状，然后下手揉面。揉成这种光滑软硬适中的面团，用保鲜膜包起来，防止风干，放一旁备用。再将打好的黑芝麻粉倒进大碗中，加入200克的普通面粉，准备不烫手的温水130克，加入酵母3克，加入30克的白糖，然后用筷子搅拌混合均匀。拌匀之后用刚才调好的酵母水和面，搅成棉絮状之后再加入10克的玉米油，然后用筷子搅拌一下，再下手揉面。揉成一个光滑软硬适中的面团，然后盖上，放一旁备用。案板上面撒上稍微多一点的干面粉，再将南瓜面团给拿出来，表面也撒一点干面粉，用擀面杖将它擀开，擀成一个长方形，然后放一旁备用。再将黑芝麻面团也放在案板上面，擀成和南瓜泥面团大小差不多的方形。再将南瓜面团上面喷上一点清水，将黑芝麻面团盖上来，从一头卷起来，卷的时候卷紧实一点，收尾的时候将它压扁，再卷紧实，整理一下，将它一分为二，放进蒸锅里面，盖上盖子发酵。发酵好之后，摸起来非常的松软，轻轻的点一下，能够立马回弹。然后盖上盖子，直接蒸，大火蒸20分钟，关火之后焖一分钟，开盖，然后将它取出来。放在案板上面，用刀切成小块。这样我们的双色芝麻卷就做好啦，看这个造型是不是非常的诱人，按压起来非常的蓬松，黄黑搭配看起来就非常的有食欲。喜欢做面食的朋友一定要试着做一下，
有淡淡的南瓜的清甜，然后有浓浓的黑芝麻的香味。因为添加了黑芝麻还可以补钙，非常的适合老人和孩子，吃起来也好消化，没有一点负担，操作起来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如果你喜欢的话也赶紧的试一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请为我点个赞，关注我，解锁更多美食。我是阿玉，拜拜。